看老师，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是编号第2号。今仔日我要讲的故事是神主牌仔的由来。伫百偌当前，有一个小庄头，带着一个真土性的做事人，叫水啊。这个水啊，那雷公的性地，是互伊的阿母行甲袂顺不啦。水啊，若是期盼屁面小紧压起来，去甲当手的粗残，长出鼻头尾拢毋敢挖来食，干焦目睭金金上，身躯皮皮喘，众人拢骂伊真不好。水啊的阿母思考水啊毋敢太慢，毋过水啊总是有意见，想早挂饭去田里。水啊看到就大声嚷讲：遮早赶来！是要叫食凊饭，饭菜恁自己安怎食？小目瓜伊也骄，害伊顾大肠顾小肠，司机无力头壳晕，菜烧无甲脆，咸淡无拄好，伊也是跳甲拿鬼要掠去。可怜的阿母是惊甲面青面绿，规工紧张失魂过生活。有一天，水也要去田里拖草。半路看到杨某咧生羊仔囝，拄落头的羊仔囝，佫会咩咩甜头，那亲像甲杨某感恩说多谢。水啊，就问放羊仔的阿伯，为虾米拄出世的羊仔囝一直甲杨某甜头？老阿伯讲，杨某挂规爱5个多月的脚豆，羊仔囝较会来出柜。羊仔囝佫会跪地食呢来报无因，是无？羊仔是动物，毋过灵性敢会适合咱人呢？咱阿母要生咱的时，歹着大腹肚，忍受着有生咧要10个月的艰苦，惊要出柜看世界，更加是阿母受难的苦痛。生有过加酒芳，生无成4块饭。永远有足侪查某人因为生囝无宝贵的性命，水啊见笑面红，心肝一阵酸，想着阿母辛苦请养，佮想着平常时啊对阿母的歹称情的形影，水啊哪想哪歹势，想讲伊煞比前生佮较不如，心内就对家己讲：从即马开始，我爱好好友好阿母才应该。拄好阿母赶饭要来互食，因为临时有代志延前耽误着，所以中昼送饭的时间有较晚，心内着惊3步做2步撞。水啊看到阿母赶饭来，欢喜要去甲迎接。阿母掠准水啊生气，搁要甲拍，哪走哪好，拜托伊莫搁拍。一时间无注意，煞跋落去蔡楼的溪沟。水啊大声哀叫。阿母啊，阿母，我要向你忏悔，你着互水啊救。毋过无情溪水甲阿母救，找来找去拢找无阿母的尸首。雄雄为溪底铺出一块茶帮，顶悬写着因母啊的名。水也是伤心目屎流，摕着这块茶帮返去厝，早暗点香跪咧拜。深深思念母亲的亲挚爱，后来的人甲思念过往的亲友名字，刻伫茶帮来祭拜。这个茶帮就号做神主牌啊，嘛有人叫公阿妈牌。现场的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咱拢知影父母疼囝长流水，咱嘛得爱即时有孝乐痛心欢喜，毋通风欲止而树未摇。主欲用而心不在，我的故事讲到这，感谢大家。